据台湾东森新闻7月1日报道，台湾反军改团体800壮士6月30日宣布，已正式向台当局内政部提出申请核定转型，并于上午召开会员大会。洪秀柱受邀出席致辞，他表示800壮士没有错，就像他对台湾的未来及两岸政策始终坚持两岸同属一中，未来的目标就是统一，不怕被别人糟蹋侮辱。洪秀柱致辞表示，800壮士抗争历经500天，受尽各种屈辱与折磨，即使大声嘶吼盼与最谦卑的蔡当局沟通，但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仍是用层层拒马铁丝网隔阂双方的交流，完全看不出蔡当局的诚意在哪里，令人痛心。洪秀柱说，面对蔡当局，他认为只有一个方式能够改变，那就是选票，必须用选票制裁民进党，将他们拉下台，才能让他们有所警惕。他呼吁所有退伍军人，大家必须团结一心，别受到团体外在的谣言蛊惑，否则就无法在如此恶劣的环境中对抗无视法律的蔡当局。话锋一转，洪秀柱勉励800壮士要对自己的所作所为有自信，大家的立场没有错，走的路也没有错，就像他对台湾的未来两岸政策的立场始终如一，这些年来我一路讲的就是我们遵守的是一中宪法，两岸同属一中，我们未来的目标就是统一，这是不可违背的基础，否则台湾就是死路。